蝶恋花，月下醉书语言石浪，宋·辛弃疾。酒碗芳菲兰配好，空谷无人自怨蛾眉巧。宝色粼粼千古调，蛛丝弦断知音少。冉冉年华无自老，水满汀洲何处寻芳草。唤起香雷歌未了，石龙舞罢松风晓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用来作为配饰是多么美好，可空谷无人，叫我埋怨蛾眉再巧，有谁来瞧。琴瑟清脆，奏出千古绝调，即使弹断朱红的丝弦，知音依旧稀少。年华悄然流逝，我已经衰老，汀洲长满了江水，该到何处寻觅芳草。我只能将屈原大夫唤醒，在石龙前边歌边舞，阵阵松风里，不知不觉天已破晓。